欢迎来到星光说故事。小朋友、大朋友，请坐到一个舒服的地方，或闭上眼睛。我们要开始说故事咯。今天要说的故事是《美女与野兽》。从前，有一个美丽的女孩，她的名字叫做贝儿。贝儿住在一个小村庄里，虽然村子不大，但她每天都过得很开心，因为她最喜欢的事情就是读书。她的书堆在她家里的角落，总是让她每次翻开一本书，就像进入了一个全新的世界。有一天，贝儿的爸爸老爹，一个发明家，决定去远方的城市买材料。他开心地跟贝儿说：贝儿，爸爸今天要去城市，你想要我带什么回来吗？贝儿笑着说：爸爸，带一本书回来吧，我想读新的故事。老爹答应了他，然后带着行李出发了。但是在回家的路上，老爹迷路了，天色渐渐变暗，风也开始变得很大。正当老爹感到害怕，不知道该往哪里走时，他突然看见远处有一座城堡，心想不如走进去避避风。城堡的大门缓缓打开，里面的光线昏暗，但老爹还是勇敢地走了进去。他喊道：有人在吗？没有人回答，但突然一个好听的声音从阴影中传来：你来得正好，这里有点冷，进来吧。老爹走进去，看到一个穿着奇怪的仆人，他穿着一套华丽的衣服，但脸色很严肃。那个仆人说：请坐，让我为你准备晚餐。老爹觉得很奇怪，但又不想拒绝。晚餐后，他在城堡里的小客厅休息了一会儿，接着决定四处走走。不久，他在花园里看见一朵美丽的玫瑰花，忍不住摘下来。突然，一个可怕的声音从城堡里传来，震得整个城堡都响了起来。怒气冲冲地说道：你摘了我的玫瑰，你打算怎么赔偿？突然，从阴暗处走出来一个恐怖的生物，它是野兽，一个拥有巨大身躯、毛茸茸的怪物。老爹吓得差点跌倒，他试图解释说自己是不小心，但野兽冷冷地说：你偷了我的花，作为惩罚，你必须待在这里，直到我饶了你。老爹很害怕，拼命求野兽放他走，但野兽非常生气，回答道：如果你不留下来，那么你的家人就永远也别想再见到你了。于是，老爹只能答应留下来。他告诉野兽，他有一个女儿叫做贝儿，请求野兽让他回去跟女儿道别。野兽看了看他，终于答应了。老爹回到村庄后，把发生的事情告诉了贝儿。贝儿非常担心爸爸，他决定去城堡，
想要救爸爸。他赶到城堡后，野兽见到贝尔的勇气，虽然仍然是冷冷的，但并没有阻止他进来。贝尔请求野兽让爸爸回家，并且自己愿意替爸爸留在城堡。野兽想了一会儿，然后说：如果你愿意留下来，我就让你爸爸回去。你要答应我，永远不可以离开这里。贝尔非常坚定地说：我答应你。于是贝尔开始了在城堡里的生活。虽然城堡里的物品都很神奇，但贝尔还是感到孤单，因为他很难和野兽成为朋友。每天他都会去花园里走走，看着那些漂亮的花。虽然心里很想家，但他知道自己不能轻易离开。有一天，野兽看见贝尔坐在花园里，突然问他：贝尔，你为什么总是这么忧伤？贝尔抬起头看着野兽，眼里带着一丝柔情。他轻声说：我只是很想念我的家人，还有那个熟悉的村庄。其实我并不怕你，我知道你也有孤单的时候，只是在这里，我常常觉得心里空空的。我希望自己能找到更多的快乐，能像以前那样无忧无虑。野兽听了这番话，心里突然有些难过，他的眼睛不再那么冷漠，反而带了一点温柔。他看着贝尔说：我明白了，也许我太过于严厉了，你应该有更多的自由去做你喜欢的事。时间一天天过去，贝尔发现自己渐渐不再那么害怕野兽了。他开始了解它，原来它并不像一开始那样可怕，甚至还有很多温柔的一面。一天，他在城堡的图书馆里发现了一本书，书中讲述了一个被诅咒的王子，他被迫变成了野兽，只有真爱才能打破这个诅咒。贝尔读完书后，心里有了一个疑问，他想着，难道这个野兽就是那个被诅咒的王子？他决定鼓起勇气问野兽：你是不是曾经是一个王子？你是因为某种原因变成了现在的样子吗？野兽愣了一下，然后低下头说：是的，我曾经是一个骄傲又自私的王子，直到我遇到了一个女巫，她给了我一个诅咒，说只有得到真正的爱情，我才会变回原来的样子。可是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从没找到过真正的爱。贝尔听了这些话，心里不禁有些难过。他开始觉得自己对野兽的感觉不仅仅是同情，那种感情已经变得不一样了。有一天，贝尔在城堡里无意中发现了一面魔镜，这面镜子可以让他看到任何地方。贝尔看到他的父亲生病了，他非常担心。他回去找野兽说：野兽，我能不能回去看看我的爸爸？他生病了，我很担心他。
野兽沉默了一会儿，最后他点了点头。你可以回去，但要答应我，一定要回来。贝尔答应了，他们彼此默默地告别。贝尔回到村庄后，照顾了爸爸，直到他康复。但当贝尔回到城堡时，却发现野兽因为太伤心，病倒了。贝尔急忙跑到野兽的床边，轻声说：野兽，你怎么了？野兽睁开眼睛，看着贝尔，眼中闪过一丝希望。他低声说：贝尔，你真的回来了，我一直以为你不会再回来。贝尔眼中满是泪水，他握住了野兽的手，轻声说：我回来了，野兽，我终于明白了，我对你的感情已经改变，已经不是当初的恐惧和陌生，而是有了更多的理解和牵挂。就在这时，一道光芒照进了房间，野兽的身体慢慢变回了人类的模样，它变成了一位英俊的王子。原来，这就是解除魔咒的关键。贝尔笑了，王子也笑了。贝尔轻声说道：谢谢你，王子，谢谢你让我看到了你的真心。王子温柔地回应：谢谢你，贝尔，是你让我重新找回了自己。两人对视而笑，心中充满了爱与理解，知道从此以后，他们将永远在一起，共同面对未来的一切。亲爱的小朋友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爱不是只看外表，而是看一个人的心。虽然野兽一开始看起来很可怕，但其实他是一个善良的人，只是被诅咒了。贝尔教我们，不管面对什么困难，我们都要勇敢去面对，而且要对自己和别人有耐心。最重要的是，无论多么困难的情况，都不要放弃希望。每个人都有可能改变，甚至野兽也因为贝尔的爱而变回了王子。所以记住啦，爱、勇气、希望，这些都是我们每个人可以学到的美好品德哦。希望你们也喜欢今天的故事哦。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喽，拜拜。